今年四月份，有一位叶姓妇人在桃园大溪疑似不慎坠落边坡，当场死亡。经过检警追查后发现，整起事件是为了诈领保险金的加工自杀案。叶姓女子的丈夫和次子已经被检方收押，而由于叶女的前夫去年溺死，领到了1000多万的保险金，现在检方高度怀疑也是诈保，正在后续追查当中。夫人在桃园大溪疑似不慎坠落5层楼深坡，当场死亡。当时家人表示，叶女因为晕车停靠路边休息，却在自拍时重心不稳，滑落摔死。我意识到是爸爸叫了一声，对，然后我们一起冲过去，对，才发现妈妈已经下去。而检察官相验后逆转案情，发现是自导自演的加工自杀诈领保险金案件。经本署检察官前往相验之后，认为有疑义，在指挥警方侦办之后，发现这是一起自导自演的自杀佯装意外死亡的诈领保险金案件。检警调查发现，死者叶女积欠大笔债务，生前密集向多家保险公司投保意外险超过3400万元，并将受益人变更为丈夫名字。事发后，丈夫随即申请巨额理赔，经检警及时阻止，没有得逞。有事实足认有伪造证据、勾串共犯证人、反复实施诈欺取财之余，那么在昨天晚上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。检警查扣证据后，拘提叶女丈夫、次子和大姑，依涉嫌加工自杀、伪造文书、诈欺取财未遂等罪送办。叶女丈夫和次子遭裁定羁押禁见，大姑15万元交保。而检方也怀疑叶女前夫去年8月间在石门大圳溺死，叶女领到1000多万元保险金也是诈保，正后续追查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